啊，这个电源，这里面没啥毛病啊。报了一个撒布器故障，我给你们看看啊。是这样的，兄弟们，那天不是说抛洒器不转吗？然后这个地方就少了一个接触开关，然后当时就是为了让他看看转不转，就把这两个线儿接到一起了。然后接到一起呢，当天没发生什么。然后等第二天我再骑车的时候，然后这个整个系统就检测，就是说因为这两个线直连嘛，直连以后就属于在人家这个系统里默认这就是属于短路，然后就开始报故障。报那个什么撒布器什么传那个短路这那个的，完了车上又莫名其妙又不蹦了一堆别的什么短路，完了我就寻思就是这个地方的事儿，然后我就把这两个线就断了以后粉碎器就不转了，但是所有的码就没了。现在就是重新再买一个开关给它结巴上，恢复到原车吧，不恢复原车看这样是对付不了了。而且这个地方这两个铁板它好像还上反了，我要把它拆下来调换一下子。它是套在这里面的，然后一抽这个杆就下来了。这不扯呢吗？这活一开始以为自己能干呢，结果它啪嚓掉下来了，整个这个后面这个甩盘全是这两个挂钩挂着。你看这个片和这个片它俩是略微不一样的，然后它给上反了。这个片应该是在左侧，这个我拿这个应该是在这个右侧，然后它正好给上反了，因为这个位置是上传感器的位置。怎么咱能给它抬去吗？要不用整个搬铲车开来端一下子？咋上啊这玩意儿？就是把它砸了，然后这个上那头，完了那个再上这面给它再固定上。啊，上反了。咱能抬动吗？不轻，来试试吧，来试试两人能不能抬动吧？你高人抬不动，这能抬动吗？这扯大的。挂钩。那啥，先给它砸下来，它就能掉的了。对，你得砸进去给砸下来啊，要不你压不上。哦，它就这么拧上它的。对，这就下来了。对，这就下来。好，把那个上这头，就为了倒他俩。这玩意咱俩就能整，还整他俩。啊？没对上这儿，你还有个坐板。好了。把这丝推进去。我撒手就掉过去啊！这个是不是得？这个是搁这儿的啊，这个先不用管它。那个砸吧哥，拿锤子，别打过了啊！好，那边你看那个账销能不能带上？在这儿。那你就砸。不行，没对上。等会儿啊，没对上。哎，来吧。行了，这得往里磕了，它那丝没拧紧，它往外撞了。这边也是相对。你把它能往里砸。你把那边那丝账销账上，完了紧丝紧上去，是不是？对，你把那个紧上。多简单这玩意儿！我操，这链子不拿一会儿能拿下来吗？能。硬薅呗，你只能硬薅了，你不高它停着。搁哪个往里下？好了，够用。好，没事。钩能卸吗？能卸啊。哦，好嘞。它为什么不进去呢？为什么不进？因为不够高，你那样再往起抬。不够高，你得。哎呀，带个板凳的。进去了。
我现在买地皮。上完了啊，兄弟们，就是把这两个板倒下的，然后这个位置上一个传感器，然后到时候就是说我把这个这个铁片搭着这个传感器以后，然后它俩就属于结合，就是感应到了，感应到以后这个抛塔器，这个大抛塔器就转了，然后往前一推，这个地上不就秸秆就不用抛塔器了吗？秸秆就奔这儿躺了，然后它俩就分开了，分开之后，哎，它就抛塔器就不转了，就为了它。然后这个前车主呢，他不用抛塔器，因为他不是打麦子就是打苞米，然后他就把这个东西整个给整没了。OK， 兄弟们，就算是解决了一个问题，又是，然后就等着配件来了。